自嘲年少轻狂总自夸，也曾把酒醉芳华。人生跨越经年后，浓淡情怀一盏茶，品水韵。人生最珍贵的不是芳华刹那，而是岁月沉淀下来的那一抹痕迹，或喜或悲，都是时光刻在我们心上的印记。年少的我们也曾狂放不羁，也曾风流潇洒。那时的我们不识愁滋味，不知天高地厚，满腔热血，觉着自己一个人就能拯救整个世界。随着时光流逝，我们在懵懂中渐渐成长，经历过感情波澜，世事沧桑后，蓦然回首，发现自己是多么的渺小，对于整个世界是多么的微不足道。当我老了，风再起时，静坐窗前，沏一壶浓酒，捧一本诗书，于平平仄仄的几行文字中品味人生真谛，世事浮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